大家好，今天我们来做一下索尼的 PX470的一个静态的录音效果的一个测试。那我们对比测试的设备呢，就是现在正在录像的这台大疆的 Osmo。那我准备在网上找一篇文章，然后读一下，然后这两个设备同时收音，然后我们可以对比一下它们录音的效果。那我们就读一篇新浪的新闻报道吧。现在录音笔开始启动录音，然后我把录音笔和 Osmo 放在同一个位置。好，现在我开始朗读这篇新闻。疫情无情，民生暖心，感受习近平的为民初心。2020年的这个春天，因为一场突如其来的新冠肺炎疫情而不同寻常。面对这一场世所罕见、突如其来、异常凶猛的新冠肺炎疫情，习近平总书记始终把人民群众生命安全和身体健康放在第一位，带领全党全军全国人民沉着应对危机，果断处置危机，科学防控危机，忧人民之所忧，想人民之所想，及时制定疫情防控战略策略。一大批实实在在的民生举措和部署，让人民群众暖至心窝。民生连着民心，民生凝聚人心。习近平总书记指出，越是发生疫情，越要注意好保障和改善民生工作。人民网、中国共产党新闻网制作推出系列海报，带您感受习近平总书记的为民初心。读完这篇文章之后呢，我再用电脑放一首歌，然后看一下录音效果。Hello, cool girl.
夕阳下，我迎芬芳，是谁家的姑娘？我走在了那座小桥上，你父亲走忧伤。桥边歌唱的小姑娘，你眼角在流淌。你说一个人在逞强，一个人念家乡。风华模样，你落落大方。坐在桥上，我听你歌唱。我说桥边姑娘。好的，索尼 IC-DPX470的录音的一个静态评测就到这里。